中国最宏伟的7座火车站，上海虹桥只排第4，第1名的面积堪比2个国家。赶紧看看你去过哪几个？第7名，杭州东站，面积34万平方米，是全国大型的铁路枢纽站，同时预留出了磁悬浮列车的3台4线，让其成为了杭州市内接驳能力最齐全的地方。第6名，武汉站，总建筑面积约37.1万平方米，是中国第1个上部大型建筑，与下部桥梁共同作用的新型结构火车站，实现了高速铁路、地铁、公路3者的无缝衔接。第5名，郑州东站，总建筑面积41.2万平方米，它是全国唯一一座米字形的高铁枢纽，高峰期每小时客流量可达7000人次。第4名，上海虹桥站，总建筑面积约44万平方米，此站同样是特等站，也是华东最重要、规模最大的铁路客运枢纽，几乎没有停歇的时刻，仅1天的客流量就高达10万人次。第3名，北京南站，占地面积49.92万平方米，这是北京最大、接发车次最多的火车站。第2名，广州南站，总建筑面积61.5万平方米，它是华南地区最大最繁华的高铁站，也是连接周边高速铁路和北京、上海、香港、深圳、武汉等地的世界级综合交通枢纽。第1名，南京南站，总建筑面积73万平方米，相当于袖珍国家梵蒂冈国土面积的2倍，这不仅仅在中国名列前茅，同时还是亚洲第1大火车站。